来活了，来活了，兄弟们！从广西柳州装货出发，福建宁德，全程1300公里，现在开始出发去装货。到达卸货地，把车倒在仓库里面装货。看到这个门头，小伙伴们应该猜到我今天要装什么货了吧？没错没错，今天就是拉茶叶。看到这里都摆了好多茶，也看不出来是什么品种。昨天拉的工地里面的货，车厢搞得有点脏，这装货之前下面先铺一层雨布，免得把这个货给弄脏了，到时候就没卖相了。这一车是装了福鼎白茶和金骏眉这2种，有没有懂茶的小伙伴呀？评论区科普一下这2款茶。广西柳州出发福建福安市，导航一下，全程1280公里。系好安全带，开始出发了哦。有没有顺路去福建或者温州那边的小伙伴呀？吱一声，我刹一脚，车上还可以坐2个人呢。别人出发之前都是先把油给怼满，咱这出发之前先把电给怼满。有时候真的不想再跑车了，太辛苦了，但是需要用钱的地方实在是太多了。像上次急需要用钱都没好意思找朋友张口借，还是用的度小满。首次借款用户可免息30天，最高额度20万，额度不使用不收费，年化利率7.2%起，也就是说借1万块钱，平均每天利息2元起，还是2025年国家田径队合作伙伴呢，大平台也放心。充好电，现在开始出发，在这个三江北收费站出口充的电，充完直接上高速走了，还是很方便的。要是每一个收费站出口都有充电桩就好了，这样子又能充到便宜电，又不用绕路，简直不要太完美呀！怎么回事啊？一开车就犯困。副驾呢？副驾呢？副驾也不跟我讲2句话。哎呦，我忘了我没有副驾，还是巴掌来的实在点，清醒一下。差不多下午5点钟出发的，现在晚上11点20分。跑了差不多有6个小时了，才跑了350公里，目前还剩余856公里，现在又下来充电了。这一路上我都懒得去算补了多少次电了，湖南这边的电价跟广东那边刚好一反，太贵了，一路上都没有充上低价电。现在晚上11点才算是充到第1箱比较便宜的顺路的低价电，这真是不能算，一算心都在滴血，心都好痛啊！消费55元，充好电，在香香收费站这儿上高速，继续出发。这晚上车少，把定速巡航给打开了，解放一下双脚。这一天踩油门踩的脚底板都是痛的，真的好喜欢开货车啊！这种累死累活也赚不到钱的感觉，真令我着迷啊！把头熬秃，把脸熬垮，看谁熬得过我。不说了，兄弟们，我要继续赶路了。